别的小动物拍个视频都好几万的赞，怎么你没有赞呢？是不是因为你长得不可爱？是不是不可爱？你反思一下。那 ，Hello，我能摸摸你吗？你真可爱，你真胖啊！你简直都是我梦中情猫。哦，它让人摸，它让人摸。哦，它让人摸哎，宝贝，哦，你太可爱了。